分头追，是，前面追上。 我们排查了所有河道，并没有发现任何痕迹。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，莫非是凭空消失了？也并非一无所获，已经有人通过画像认出那截球逃跑的人，乃全仙军左权使延熙。那左权使逃跑的时候还受了伤，邺城通往京城的水道，我们一向都是控制的。想必他不可能通过封锁，逃不远的。还有一种可能。 桃源郡，我立刻通知在桃源郡的苍流士兵协助展开调查。搜寻左权使的事，还是交给南诏。桃源郡的总督高善昭有很大的权力，听说他有一个权限的相好，所以整个桃源郡对鞘人都比较宽容。桃源郡的士兵。 有可能对他们网开一面。是。你还是杀郭天阙者。记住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是。你们下去吧。 包子吗？老板，我能拿这个换几个包子吗？这什么？你当我傻子吗？就这几根杂草还想换吃的？上一边去。不是，这怎么是杂草啊？这可是价值连城的瑶草，能卖钱呢。赶紧走吧。 姑娘，姑娘，哎，姑娘，包子，饿了吧？趁热吃。刚才是我不小心撞了你，不好意思，给你道歉啊。没事没事，你也不是故意的。看你好像不是本郡人呢，从哪儿来呀？
我是从中州来的。中州？就你一人呐？对啊。我对中州不了解，啊，但是在这儿，没钱的日子是不好过的。啊？我看你刚才拿瑶草换包子，那个老板真是不识货，一颗瑶草换他十个包子铺都绰绰有余啊！啊？是啊。哎，对了，大叔，你知道哪有药铺吗？我想把这些瑶草卖了换点钱。哎，就凭你叫我一声大叔，这事儿我就包了。我有一个相熟的商人，专门收购珍贵药材，我保证，他能给你全云荒最高价。真的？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哦，对了，大叔，那个我没什么好报答你的，我这儿还有一点，这个送给你。要不够，我这里面还有。这瑶草太珍贵了，我不能要。咱们桃源郡有个规矩，走过路过，能帮人的就要伸手，不能要回报的。怎么样？那就跟我走。哎，好好好。走走走。今天的诱杀行动失败了，你已经没用了，给你个痛快。慢着，少将军，你不去执行师鹏大人给你下达的命令，来这儿做什么呢？我带来的人还轮不到你来处置。一般犯人遇到火吃烙铁都招了，你骨头还挺硬的。你是谁？又在搞什么鬼？你认识我？我一醒来什么都不记得。之前有审过他吗？他强硬得很，死活不招，我让神官对他施了控心之术，不过他依旧反抗强烈。哼，可能是脑子出了什么问题吧。那便是真的失忆了。那现在你对于苍流来说没有任何利用价值，我可以给你一条活路，做我的武器，和我搭档替我驾驶封锁，怎么样？少将军，他不过是个谋逆被抓的俘虏，让他为您驾驶封锁也未免有违军法。回答我。我什么都记不得了，但我知道是你救了我，全县有恩必报。那从今天起，你的命就是我的。来人，放了，带走。少将军，不可！南诏，你别忘了，在军营里你是我的副将。你没有权利干涉我的任何决定。石鹏大人不是交给你任务了吗？你可以去桃源郡执行了。李焕，哎，
把他送回教场，请最好的医官为他医治。是。你这是要干嘛？身手矫健，意志坚定，忠贞不二，还有天生的敏锐性，会是一个好的风隼驾驶者。你应该比我清楚，他敢跑到半步城刺杀你，必定是个厉害人物，什么事做不出来啊？我知道。这次谢谢你了。谢我干什么？是我对不起你。若这次我坚持亲自看守，就不会出现后面这些事。而且你把这犯人留下，应该跟石鹏大人好好解释一下。我带来了好货。进。来了。小姑娘打中州来的，孤身一人，看这模样能值个好价吧？卖可以呀，但是我得先验验货。那个，这个里面是瑶草，它是我从中州带过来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，老板，这还用验吗？你看品相多好啊！出生之地又在中州，咱们这么多年交情，我不会蒙你的。小姑娘，反正你也是孤身一个人，到时候我给你找个好人家，让你过好日子。不是要卖瑶草吗？卖我干什么？抓住他！大司命，殿下，后土戒指有所反应。怎么了？应该是那生遇到危险了。那生带着黄天，在水镜中应该能看到他的情况。放开我！哎，等一下，苏魔。没想到他也在桃源郡，有他在可以保护那生。冰块哥哥，冰块哥哥，你怎么知道我在里面啊？哎，你知道我有危险，还好有你在救了我。冰块哥哥，你长得这么好看，怎么总是板着脸啊？你看，你应该多笑笑。嗯，别跟着我。是你跟着我吧？怎么会是我跟着你？如果不是这样的话，你怎么会救我？天阙山只有这唯一一条路。既然只有一条路，那为什么不让我跟着你走？难道你不想见白鹰姐姐？难道你不想见白鹰姐姐吗？城里坏人多，去城外吧。哎，冰块哥哥，我觉得你还是练练微笑会更好。哎，客官里边请。你好，小心着点啊。是。咱们再等两把。行，可以。如懿今天真漂亮，多谢了。气色真好。哎呀，如懿今天换新衣服了，真好看。你们玩着啊。如懿，如懿。哎，各位老板，如懿，您下来了。我盯了半天了，一点事儿没有，你就放心吧，有我在呢，是吧？快快快，来来来，买定离手啊！啊，别动，别动。如懿，今天我手气不错，赏你了。
多谢老板，祝您今日赚得盆满钵满。得嘞，来来来来来，几位慢走啊。哎，接着来，接着来啊！哎，买大买小，买大买小啊！对，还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哎，买定离手，买定离手啊！哎，老板，我这手机这么好，你可别说坏话啊！刚刚有一个人过来卖货，带来的是假货不说，哎，还把我们的院子给砸了啊！哎，来来，再来一会儿，就是他，那个骗子，抓住他！这狗东西，抓住他！站住！多谢，滚！这是混家子！后面那几位顾客打起来了，就是他。少主，请。少主，我们收到了您用阴珠传来的消息，等待许久，您终于现身了。当年本应该跟你们会合，但是后面发生了很多事情，没想到这一别竟然是百年了。当初您只留下一颗阴珠，说是去寻找力量，这百年里再杳无音信。这些年您去哪里了？过得可好？让如意担心了。这百年我离开云荒去寻找强大的力量，如今即便是我的海皇之力还没有觉醒，也跟百年前不一样了，不再任人宰割。少主更加成熟稳重了，一定吃了不少苦。我吃的苦都不算什么，倒是如意你操持赌方，为全仙君筹钱收集情报，辛苦你了。别这么说，为了能早日回到碧落海，做这些都是应该的。对了，当年我让你和妍希把先救出来的人带出京城，不知道情况怎么样？亲王手中的那些族人大部分都成功逃脱了，只是临走之时还是被亲王那个卑鄙小人给反捅了一刀。秦王有令，所有人格杀勿论。是。秦王现在情况如何？我们也寻找过秦王的下落，这百年间确实没有听说过他的消息，可能真的已经死了。你帮不帮？苏魔，这世上还是有人能解了你的血气的。如意，你可知道，当年在镜塔之上，我催动血气，亲王居然毫发无损。这怎么可能？全仙血气以寿命为引，除非绝强的法力，否则难以解除。当时他背后一定有人相助，除非让我见到他的尸体，否则对他的死我仍然存疑。少主英明，亲王的下落我会派人继续查。好，我们全仙大营情况如何？
长老们已经在全仙君大营盼着少主了。少主，请。我们将大营安置在镜湖底一个非常隐蔽的地方。镜湖距离京城不远啊。嗯，众位长老以法力创造了一个结界，将大营隐蔽在世人的视线之外，一直安然无恙，无人发现。只是众位长老年事已高，法力不足，恐怕撑不了太久。结界一事不用担心，我会来加固。除了隐蔽在四处收集情报的探子之外，我们尽力保存实力。就在前不久，我们派了一支小队前去半步城，意图刺杀苍流的少将军羽幻，但是没有成功。颜夕成功逃脱，萧被抓，但就在前不久，颜夕传来好消息，说萧应该也成功逃脱了，今日一早前去接应，少主不用担忧。这几日你先联系桃源郡其他的人，待萧和妍希回来以后，我们一起回镜湖大营。是。少主后续有何计划？我要去困龙渊，解开龙神封印，用龙神的力量打开封印碧落海的海魂川，带所有人一起回家。可是解开龙神封印并非易事，需先行九嶷山取得辟天剑。却非易事，回归碧落海之路困难重重，需要有足够的兵力。桃源郡有多少我们的人？桃源郡大约有千人，成年应该占八成，但是桃源郡的地势非常的复杂，加上苍流人也重兵把守在此，要想带走这么多人，恐怕还需再想个办法。好，如懿先行联系桃源郡的其他人。是，少主。前几日还听说苍流人带了许多的士兵去天阙抓人，我一番打探，不知到底抓的是何人。他们要抓的是过天阙者，就是我和另外一个女孩。那个女孩身上有黄天戒指。黄天戒指重现。我离开云荒这百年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苍流大举入侵，外有神机军器，内有奸细硬核，很快就把邺城攻破了。空桑太子真兰以黄天戒指的力量带兵对抗苍流，却仍是惨败。少主，之前我在天阙山见到了白鹰和真兰。倘若黄天宇后土重聚的话，那么空桑人必定想要夺回京城。少主，这段时间你就住在赌坊吧，这间密室非常的安全，不会有人打扰。好。少主稍作休息，我去给您备点吃的。谢谢如意。百年前于我而言只是一个错误，我现在只想弥补这个错误。我想过，如果我不曾遇见过你，这一切的悲剧就不会发生。这百年来
没有思念过你，没有盼望过你会回来，更没有想过会见到你。我醒来以后，用帝王之力感受到我其他的力量，分别被封印在鬼神渊、九翼山，还有景城静塔。百年来，我们游走各处，这些地方皆是传言极险之地。鬼神渊在云荒之南，传言鬼神南路，故名鬼神渊。九翼原是我们青氏的领地。百年来被迷雾笼罩，鬼魅丛生，与世隔绝。静塔更是京城的中心，重兵把守，很难接近。这个苍流人呐，还真是狠毒啊！但是以目前黄天的力量，恐怕很难保全那生，突破苍流人的阻碍，解开余下的封印。这后土戒指能够跟黄天戒指相互感应，应该由我去。不行不行不行，如今所有的空桑人白日里都不能走出无色城，六王呢也只能是夜行，我们怎么能护那生姑娘的周全呢？这鬼神渊在水下见不到日光，倒也还好，我们可以去护送他。可是这九翼山路途遥远，况且这一路上也没有遮光蔽日的地方，我们得想办法找其他人去护送他。我们还有其他人吗？哼，谁说这空桑的十万人都在这无色城里？不是还有一个人还在云荒的吗？师兄。就是西京空桑大将军。将军，今天我们运气好，我抓到一只野兔。翻过前面那座雪山就到中州了，我们就离开远荒了。对听来说，无论是中州还是云荒，只要能跟随将军就可以。但对将军来说，只要有酒喝，有前途就可以了。没酒了。还有这么多？你昨天不是跟我说没酒了吗？还有一会儿才能到桃源郡呢，将军要是喝光了，晚上可就要馋了。但是将军，你就不能一天不喝吗？不要叫我将军了，我早就不是了。我去把兔子洗洗，马上我们就有东西吃了。听。
年我都让你走，你都不走，这一晃百年了，很久没见你姐姐了吧？是，确实已经很久没有姐姐的消息了。跟着我太辛苦了，你还是走吧。你是自由的，去找你的家人，跟姐姐团聚吧。将军，这一百年来我已经说过100多遍了，我不在，你喝醉酒躺马道上，谁拖你回来？我不在，你天天吃剩鱼啃剩菜吗？我不在，你又输光了，谁把你赎回来？把我赎回来又有什么用呢？我已经不是百年前的西京了。在我眼里，将军和100年前一模一样，什么都没有变。孔桑都变成苍流了，我怎么可能没变？将军，如果我们走快一点，再有半日就能到桃源郡了，那里有一家如意赌坊，里面老板娘酿得一手好酒。好。冰块哥哥是个好人吧？告诉我躲到城外来，安全是挺安全的，可是我好饿，我又困又饿，又饿又困。是吧？这姑娘又怎么了？哎，大司命，快开水镜。好，来。受伤了，怎么办？你醒醒，你醒醒呀！怎么办？这周围只有芦苇，也没有药草呀。哎，这么冰，怎么办？醒了，你干什么？你受伤了，我来帮你的。有毒啊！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纳生，我是从中州来的。纳生，请你帮我一个忙。请你帮我把这个项链交给桃源郡如意赌坊的如意，告诉他我没有完成任务，战死。哎，不是，你还没死呢，你别急，我从中州带了点药草，应该还有救。不要再忙活了，一会儿肯定有追兵，我不想连累你。不是，你等一下。对，还有雪英子，这么珍贵的雪英子一定可以救你命的。要去哪儿？救你的命。殿下，为何那生在危机时刻没有用黄天戒指以作保护？我也不知道，明明黄天已经认主了。我去桃源郡接回那生，在没有找到师兄之前，由我来保护他。阿英，你一个人去太危险了，让红渊和蓝夏陪着你去。殿下，我常年在外游历，会躲避日光，况且这天就要黑了。可是昨日你刚被日光灼伤，还没有恢复，怎么我说的话你都不听了吗？殿下，你是怕此去我可能会遇见苏魔吧？
你这样拆穿我，我可是很没面子的。但是我现在心中所想，是让空桑的子民重见天日，我不会再同苏魔有任何的牵扯。好吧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但是此行你可千万要小心。真好看，要不是看你好看，我才不浪费雪英子呢。哎，你醒了？雪英子真的可以救命啊，那个人没有骗我。你用雪英子救了我？对啊，没想到吧，我还有雪英子。啊，那些人抢走瑶草的时候居然没有发现你啊，难道你真的有灵性自己藏了起来？那生，你从中州来可能不知道，雪英子是云皇的珍宝，价值连城。我知道，有人告诉过我。那你还用它来救一个陌生人？我很难再找一个雪英子还给你。哎呀，没关系，你比雪英子更值钱。是吗？我是说，你不还雪英子，把你自己还给我也是可以的。哎，你怎么了？我们鲛人不做任何人的奴隶。不，你误会了，你误会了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不是让你做我的奴隶，是做我的母。哎，等等，你刚才说鲛人？天哪，我以为那是个传说。哎，传说中啊有种鱼，不，有种人，不是，有种鱼，不，有种人，会唱歌，会织布，掉下来的眼泪是珍珠。但是你看上去吧，除了比我好看那么一点点，也没什么别的不同啊。这是腮吗？好玩，真好玩！你别乱动，你别乱动。那个，我不摸了，我不摸了。我虽然用雪英子帮你止住了血，但你的伤口还未愈合呢。要是伤口又裂开了，这几根须须又不够用了。那神姑娘，谢谢你。你要是想哭就哭出来吧，哭出来就没有那么痛了。嗯。一定是想让我哭出眼泪来，你想要珍珠？啊，这都被你发现了！都有血迹。全仙祖全是银溪，定是顺河而下来到了这里。所有人听令，从这里开始，顺着河流一直往下搜，一直到桃云郡郡县，给老子一次都不放过。是。应该有危险，我已经耽搁了太久，必须要马上赶回桃云郡。南山姑娘，我们就此别过，求明真来日必还。不，不用别过，不用别过。说来怕你不信，我也是要去桃云郡的。可是和我在一起会遇到很多危险。哼，我看你就是嘴上说会报恩，那云荒这么大，我们到时候分开，你怎么找我报恩啊？没诚意啊。
好吧。你去通知高顺昭，让他出动桃源郡士兵配合抓人。是。小杂碎。哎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刻上我们全新特有的记号，我的同伴就可以知道我来过这里，通过这个找到我。坚持一下啊！站住！别抓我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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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抓我！归去，彼时梦。